私家侦探，很多时候我们在暗中做工，因为很多东西都要保密。有许多人觉得当保镖是一个影子，但我觉得是一个很 proud 的工作。在我眼里，保镖养兵千日，用在一时。保镖，你就是要有 ability to fend off any unwanted nuisance。我害怕病情继续恶化，我会像影子一样徘徊在别人的命理边缘。我们谈判专家不是奇迹制造者。身为法医，我们为冰冷的证据发声。我是守护者，守护一块土地，一片海洋。OK， 这个你放轻松就好了。OK， 你的颈项放软软。Yes。哦，你的手帮我盖着你的耳朵。OK。哦 OK， 没问题，下我帮你搞定。Thank you。Thank you。Hello。Good morning。Okay, we are here. Bye. 待会儿1点钟我们有一个任务。Okay, can. Okay, bye. OK， 好，bye。我叫 George， 今年都52岁了，我是一家保安公司的老板。我以前就当了28年的保镖，就在新加坡警察部队 VIP Protection 的部门，我们叫 Security Command。我保护过的重要人物就是前副总理。有许多人觉得当保镖是一个 VIP 的影子，但我觉得当一个保镖很威猛，一个很 proud 的一个工作。4年前，我就决定跟我的伙伴开这个保安公司。新加坡保安公司应该大概有300多间，大概有28% 是保镖公司吧。Right, today we have one VIP in town. We call this assignment as Op Charlie. Alright, 他需要3位保镖。在我公司保镖的部门有大概20位左右。有很大的部分就是以前我的同事 SecCom， 还有一些特种部队。The driver is ready. Let's go. Come. I will check with the VIP again, the site and address, and I need you to go in advance. All right. So you go and check it out. 我是叶正权，今年40岁。我当保镖已经9年了。因为我之前是当职业兵嘛，我是从特种部队来。我对保镖的这份工我很认真，因为怎么说是人家的安全。在我眼里，保镖我会觉得养兵千日，用在一时。一旦发出的时候，你要应付那个 situation。Kiron, I think when we receive VIP, right, at the time of arrival, is a peak period. 我叫 Kiron， 今年34岁。我是在2年前才进入了这个保镖的世界。之前我是海军里面的精英部队，做了大概10年。身为一个保镖，我就是要戴上一个面具。要有那个眼神，要有那个 professionalism。So I need you to check the traffic flow. 对我来说 ，actually 保镖你要有 a certain level of training and awareness， 还有 attention to detail。OK， 这个距离 OK， 不要跟得太近，不要跟他太近哦。我怕等一下他们会看懂我们。我叫 Ivan， 我是个私家侦探，今年32岁。我做私家侦探做了7年，所以很多时候我们在暗中里做工，能看得到很多平常普通人看不到的东西。
我们接最多的案子就是婚外情。今天的 case， 我们要跟踪她老公，看她去哪一个酒店。我怀疑我丈夫就欺骗我啦，每天说工作到很晚就没有回家。以前不爱花钱的，后面开始就是穿得很美这样子出去了。一般上大家看私家侦探就是很精彩，很像你拍戏那种跟踪别人。事实上，我们只是在拿证据。你不懂他要去哪里，看有没有位置。通常我们跟踪人的时候，有时候他们会进去一个酒店，我们要拍到那个照片。OK， 他们已经进去了，我们在这里等他们出来。好了。平常我们查案一个组就会2到3个 licensed private investigator。私家侦探很少女生，但是差不多28%吧。我叫小轩，我今年55岁，做私家侦探1年半了。我有一个朋友曾经聘请过一个私家侦探，真的找到有一个第三者。自从那个时候开始，觉得这行业很有趣。跟女私家侦探，好的方面是人家对你没有这样多疑心哦，好像我们跟女性可以去厕所啊、逛街啊。这行的辛苦就是我们有时候要等10个小时、12个小时，如果你错过了那一份就 miss 掉。他们出来了。我觉得最刺激的就是那些很像搂搂抱抱那种重要的证据。当时看到那些图片就挺难过的啦，就是突然间好像心情很低落了，不相信自己的眼睛看到这一切，然后最后我还是决定离婚。Hello. My boss has lost millions of Sing dollar to scam. Please help us track the scammer. 被骗了3000万人民币左右，从精神上就已经有一点崩溃了。许许多多的 VIP， 他们的背景都是富豪，他们来到新加坡需要保镖来保护他们。有时候我出任务的时候，我是一名前锋，帮他们开路，然后顺便看有没有可疑的人物。我们用我们的 skill set to close protect the VIP， 就会进行我们的 movement to 那个车。虽然已经到了车上，可是我们精神还是不可以放松，偶尔我会看后面有没有车跟着我们。Bro, you go by ECB, because BAE jam. 坐在司机的旁边，他的工作就是看一些mapping。如果有阻塞的话，我们需要 Plan B。我就是坐在 VIP 的旁边，肯定一些 itinerary， 他本身的身体状况啊。And nearby your apartment, we have some hospital. 保镖嘛，需要一些基本的知识。我本身也是会有那个训练班。Yeah, diagonal. So diagonal 啦。It's a diagonal. Okay, 2-man team. Okay. You have to observe at the back. 看在后面，看我走多快，不要太远。我会展示一些 walking formation。Very good. 跟他们讲某某的部位做些什么，看下面有没有 track。基本我需要这一类的知识，然后我才考虑一下要不要聘用他们。除了会议以外，我们的 VIP 有时候有自己的那个空间去逛街啦。如果一个富豪来说去乌节路啊，那么多人，对不对？我们有3位保镖，
如果多人的话，我们会靠近他；没有人的话，我们就会扩散我们自己来保护他。选一位保镖是很不容易的。I think everybody know what is called advanced party, right? Advanced party. 有时候我会教一些要当保镖的来上我的课程。Not the usual entrance, but 比喻在潜伏队的课程里，我们就会讲解一些 emergency 的那个危机的时候，怎样跑出这个展览会的那个地方。Right? And what kind of information do you need to know? So probably you need to open up, you know, when we do NS service 另外一个重要的就是 physical etiquette， 要站得对，这些动作都很重要。Or we do this. You try? 有时候 VIP 嘛，跟我联系的时候，他们都会要有某某条件，就是身高，除了身高，样貌要帅气，不帅气的话他们不要。有时候哇，真的是选模特儿还是选保镖，我都有一点疑问。对于保镖来说，如果你好看一点的话，客户看到你，还是他们的秘书会看到你，他们觉得比较舒服，然后就你的日子就比较好过了。比如好像我的眼神还是样子，如果我没有笑，我的脸还是蛮穷的。保镖，你就是要给人家看到你有那个 ability to fend off any unwanted nuisance to your VIP。我的身高是185，人家看到就这个瓜蛮高蛮大只的，最好是不要靠近。我们保镖除了保护 VIP 以外 ，artist、celebrity、K-pop 现在很出名，很多粉丝都会跟着后面，所以我们要注意一下安全。他们需要一些保镖来保护。Boss, there was a case this morning. The client said that somebody using his photos, so he want to sue for trademark. 除了婚外情，我们私家侦探其实接触了很多不同的案子。Ask them to take more pictures. I want the front view. 比如说 commercial investigations， 我们有做 company 的，我们有做 scam victims。最近几年，我觉得诈骗越来越多，可能是因为网上诈骗很多，或者 love scam 很多。通常诈骗的受害者真的是走投无路才会找到我们。我印象中最深刻的就是一个 Love Plus Investment Scam。Hello。2011年和2022年，我是因为有很多生意上的往来，当时被骗了3000万人民币左右。哇，我只是也没有不睡不着，就是从精神上就已经有一点崩溃了。我也很信任他，但是这个钱就一直也没有还给我，到最后就根本找不到这个人。当时我们接到这个案子，坦白说很可怜这个女士啦，因为她这样子被骗了这样多钱，也是替她心痛。所以这个案子的挑战我们头开始的话，只有很少的线索，我们只有她的假的名字、假的号码，还有她的 overseas 的 office address。Over the period of 8 to 9 months， 我们已经去了差不多4到5个不同的国家来讨多一点线索。我们用我们的 overseas experience with 我们的 partners。这个案子我们通过了9个月的调查，我们终于找得到这个 scammer 在中国。其实他在那边hiding了。我们找到他之后，我们邀请了我们的客户飞去中国跟他碰面。因为我一定要见他，我也一定要，我是那么相信这个骗子，我有很多证据在手上嘛。他也答应逐步的把钱还给我。当然，虽然说我的钱还没有拿到，但是我有了一些心理的安慰。我已经尽到最大的努力了，而且我的努力也有了结果。有些客户
能找到私家侦探，是因为他们可能很需要那笔钱，或者他们要出一口气。帮助这个客户，我们觉得满足感很高了。但是很多东西都要保密，不可以跟别人讲。我觉得作为私家侦探，真的值得骄傲。这些保镖他们有自己的工作，不是每天都有 VIP 出现的，所以呢，我不能聘请他们 full time。其实保镖是我的 ad hoc job， 现在我也是在做一个 Grab driver。我觉得很少人会想到 Grab driver as 一名保镖 and the back end， 就是 it's just a very different job scope。做 Grab， 我的心情、讲话 like more relax on 那个 job。做什么工呢 ？Maybe 要做那种比较真实一点哦 ，I feel。But when 我成为了一个保镖，我就会 put on my real identity in a way，yeah， 就是说现在是 serious moment。Yeah, you need to get serious. 其实保镖是我的一份兼职工作，我的另外一份兼职工作是一个整蛊师。整蛊师的话，其实我是比较像我自己了，就是在跟人家开玩笑，就是在享受那个过程。哦，可以懂，哇，很好很好，你很健康了呀。好，谢谢。保镖的话，不是说不享受，就是有时候很难享受啊，因为一次过就18个小时，就你要享受是有点难了。而且保镖你不可以完全的做自己，你还是要专业一点。身为保镖，本身觉得重要的体格吧，所以我自己本身会去健身或运动，一个礼拜差不多5、6天。在这群保镖当中啊，有些是特殊的，他们是会自己用他们的时间去锻炼身体、结实。因为怎么讲，当保镖嘛，都需要一个样貌，就是结实的样貌。成为一个保镖的 most important thing 就是 discipline。我每一个星期 at least 都会去踢一点球，去跑步，去健身一下子，to maintain 这个体格。我们是没有带枪的，我们只是靠我们的 physical。成为了一个保镖2年多了，我觉得 responsibility 很重要，因为别人的生命在我们的手上。保镖这份工作就是一个 mission， 我要他的 mission 成功。新加坡虽然很安全，可是不怕一万，只怕万一。保镖的行业啊，是一个很长的发展。新加坡嘛，怎么讲都是一个 financial hub， 许许多多的那个 VIP 都会来新加坡开展他们的会议。保镖这个行业还是会有它的价值的，保镖这份工作是值得尊敬的。加入私家侦探这个行业7年了，我们接触了差不多1000个婚外情的案子，70%是最后离婚的。但是在我印象中，有一个案子比较不一样。开始这个客户她怀疑她的老公其实有一个小三，理由就是她老公很晚才回来。那我们跟踪了她老公，我们发觉每一天她老公会进去了一个 cafe， 自己一个人在那坐住，在那边折星星，每天折了差不多1、2个小时才回家。
那我们跟踪了她老公3天，那我们发觉到其实她没有在外面见别人，只是需要一些私人的空间。我们就跟那个客户讲，很有可能她老公心情不好，不是她想象中的。几个月过，这个客户就打给我们，跟我们讲，其实她跟她老公已经复合了，她也发觉到其实她的老公有忧郁症。通过了我们的照片，我们的 advice， 他们其实现在很开心。这个案件给我最大的感触就是能帮到一个家庭，不要因为一个小小的误会就拆散了一个家庭。很多时候，人家就怀疑最 worst case scenario。但是如果你好好想一下，或者如果你凭证据看一下，其实有很多理由人会做一些东西。我觉得作为私家侦探，我工作的意义就是帮助人，能帮得到他们，是对我来说最大的满足感。